意思，其实也不能说艺术家是我的艺术家，艺术家们都是自己的艺术家。那我这边也再介绍一次，最右边的是艺术家曾文豪，然后我左边的是黄占伦，然后我左边的是周一娟老师，还是世新大学的助理教授，然后在左边的是艺术家郭慧婵，然后艺术家黄志杰，转回来的艺术家Hui-Ching。那也谢谢大家在这个炎热的下午来到这边参加开幕哦。那我想等一下我们还是用一个比较希望可以比较轻松的方式，让大家来多认识一下艺术家们的创作认识艺术家的创作理念。那可以帮我望一下幻灯片吗？那首先我现在再次的来说明一下我这次展览的策展理念。因为这座谈会的主题叫机械与植物的融合演化。OK， 那再往下放，再往下放一张。好 ，OK。那其实随着科技的演进呢，自然跟人工之间的其实界限其实也不像过去那样的对立。可能过去呢，大家会对人造物、人工物，以及这个自然之间的界限，觉得它们是一个截然对立的一个两极的对立。可是，在我们现在时代的演进的发展过程之下呢，其实自然与人工之间，其实它们的界限越来越模糊。那混种的这个 Cyborg 其实也因应而生哦。我们其实正面临着机械与自然共同演化的这个未来。那在这个展览《机动森林》里面呢，艺术家们都是以互动机械装置、数位影像作品来呈现机械与植物间的跨界的生命形态，以及物种之间的这个融合的演化。那我在这边呢也介绍几位就是在这个方向的国外最新的理论学者的一些理论。那有一位就是理论者 Artist， 他有出版一本书叫《人工生命的诱惑》，它里面其实提出了一个新的概念，就是人工生命机械物种这个概念。因为他把人工生命的概念，他下了一个定义是这样，就是他是认为人工生命是一种原初的生命形式。那在人造的环境中呢，借由机械式的互动表现，来这个存在。那 Justin 这其实也提到呢，就是在二次大战中呢，其实产生了在二次大战之后呢，其实出现了两种新的形态机器，一种是电脑，就我们现在大家常用的电脑；另外一种呢，就是具有隐私生命形态，可以表现出动作的反应式的机械。那这样的一个反应式的机械呢，它是以自然的形态不同，但却拥有以类似生命体的一种人工生命。那这样的话，也回到我们前面提到，就是在这个巨观的自然世界的生物界呢，以这个人工生命体的科技的人造生物之间呢，其实并非是互相对立的，而是一种共同的演化生成，互相的依赖，而产生未来可能会产生一种不同于两者的新物种，就是机械物种。那在这个展览里面呢，我也希望能够回应这样一个对机械物种的这个解释也就是说，这个机械物种呢，不仅是机械跟动物之间的一种融合跨界，其实也是一个机械跟植物间的一种融合跨界。因为在机械与动物的融合演化混种的这个方向呢，其实最近来有很多艺术家针对这个议题做了很多不同的这个再现跟创作，但是在这个机械与植物的议题上面呢，我希望能够也可以提出这个方向，让大家更能够认识到这个也是一种新形态生命的未来的一种可能性。那再下一张，那在这个与这个生物机械演化方向的这个方向里面呢，那这边我也在介绍有一位学者，就Donna Haraway，他其实曾经在1985年的时候曾经提出一个 Cyborg 宣言，但后来在2003年提出了一个新的宣言，其实叫做伴侣物种宣言。那在这个伴侣物种宣言里面呢，它其实更强调了人跟动物共同演化的一个密切关系。也就是说呢，它的Cyborg宣言里面其实提到的是机械跟人类以及无机物、有机物、虚拟跟实际
这个实际物体之间界限的一个跨界的打破。可是，在这个伴侣物种里面，它更强调的是这个各物种之间的一种关系，一种共同存在、依赖、一种演化的关系。那另外呢，有一位这个海尔斯，他也是就是我们如何变成后人类这本书的作者。那他有提出一个说法，他也认为说我们之所为与我们之所是一起进化的，就是说呢，我们人类呢是在跟我们创造的物品之间，还有我们想要成为的形象之间呢，其实它是一个有各种不同性的一种演化状态。也就是说呢，在这样进化的这个螺旋上升的这个关系里面呢，我们呢其实与我们创造的东西其实一起进化，也就是人、生物、植物、动物、机械、资讯，其实在时间的潮流里面是共同演化的。那其实这个也是我在这个展览里面所想要强调、想要表现的一个主轴哦。那这个其实也是我在我研究方向里面，就我去年在国美馆数位艺术方舟有一档展览成为赛博格，提出了就是人已经逐渐与机械融合成为赛博格的一种状态。那在这个展览里面，希望能够呈现就是跨界的新的生命形态。那未来我还有就是有关人工智能的方向的策展的命题，还会再陆续的发表。那也希望就是大家可能在我们与这个机械或者是手机各种不同的资讯电脑这么密切依赖相关的关系里面呢，能够认识到我们已经与这些东西已经渐渐的结合，而且可能会产生一些新的变化的未来。好，那我的说明大概就到这边。那我们也请那个世新大学的曾娟老师帮我们来发表一下。谢谢会今天邀请我来这边做一个语谈哈。那其实今天他整个策展的一个论述跟他的主题哈，其实非常的明确，而且一直承续着就是说谢慧娟老师他一贯研究的方向跟脉络。那从身体、人类到植物、生物这样的一个作品的一个选项跟呈现。那其实我一直也在关注这样的一个议题，因为其实上在数位艺术的创作脉络里面，它有各种不同的关注的议题。那其实这个议题就是生物啊、赛博格或是基因生殖，其实是在国外的很多的论述里面或是专书里面，都是一个重。然后国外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的策展跟作品来讨论这样的一个基因生殖，或者说数位科技所影响的人类的一个身体啦，或是意识啦，或是身体的变形啊这样的一些创作。那可是我其实常在看这样的一些论述，其实会去回应到就是说艺术史脉络里面去讨论这样的一个议题。其实，在其实，在艺术史里面，我们去看一些古典绘画里面，其实有非常多的变形的一个形象在绘画里面。从神话故事里面，西方的西洋神话故事里面，或是像在描述地理的一些场景里面，都会有一些比如说鱼身人的脚，或是鸟类的头，或是人的身体之类的一些的一个变形的一个生物形态的一个呈现。那到了中国神话里面，其实你也可以看到非常多的中国神话故事里面有花的精灵、花妖，或是可能桃树它会变成桃花精，然后在神话故事里面它会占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那所以其实一直在想说，其实人类对于这样的一个生命现象，其实它一向所抱持的就是一种敬畏的态度。就是我们从古时候的人，他可能会从一些日月星辰的变化，或是一些树木形貌的一些变化里面，或是在深夜里面看到树会这样摇晃发出声音，他可能觉得里面会有一些精灵会出现。他们从这样的一些对大自然的一些观察跟想象，然后
去联想到非常多的神话故事，然后就用文学的方式，或是说用绘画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那这样的一些精神呢，事实上，即使我们到了现在的数位科技的时代，即使我们用的是新的数位科技的媒材，我觉得创作者其实他所关注的议题跟想象呢，基本上都还是有一个脉络存在的。我们从过去对大自然的畏惧，到现在对基因生殖科技或者说电脑科技、数位科技的一些畏惧，其实会刺激我们去透过，尤其是艺术家会透过作品的方式去呈现对这样的一些想象。那这些想象，它可能是批判的，它可能是颂扬的，或者说它只是提出一些现象来提供大家的一些参考。那其实就这样的一个议题的表现，其实国外有非常多甚至非常经典的一些作品啊。如果说其实在国外有个艺术家叫Katz， 他实际上在应该是在2000年左右吧，他就开始用基因生殖的科技呢，去实体制造出，比如他做了一只兔子叫基因荧光兔，就是他其实定义他自己的作品叫genetic art， 就是基因艺术基因转殖艺术这样。那他是真的就是用基因生殖科技去把这样的一个荧光，在荧光灯下会发出绿色荧光的兔子呢，就这样把它制造，应该把它孵育出来这样子。那这样的一个创作形式，实际上当然也引发非常多的一个争议的讨论，因为它真的就是大家就觉得，是一个好像想要代替上帝的行为，然后去创造一个新的物种的一个方式哦。那我觉得其实这些艺术的形式表现啊，其实它会诱发我们去思考一下，就是那到底我们在这样的一个科技时代，我们要怎么样去面临我们自己所处的一些生活的现象？其实刚刚还在跟黄浩执行长就是在讨论就是基因马铃薯的问题。到底我们吃下了这么多马铃薯，然后它是透过基因改造的马铃薯，它会不会对我们的身体产生一些不知道可能会怎样的变化或是影响？其实我们并不知道。所以其实我觉得艺术家其实对于这样的环境啊，其实他会有更敏锐的一些思考跟想象。我先讲到这里好了。也谢谢曾老师。那我们接着再请艺术家呢来各自介绍自己的创作脉络。那我想原来是课，我们可能就先请那个 Elko Brand 先介绍一下自己的创作脉络。Sorry, what? Like there, you mean yes, digital. I use digital tools. Oh yes, it's just a montage of different animations from the past 12 years after each other. It's just to give an idea. So you can, if you like, you can start. And I was thinking that it's so interesting that we do not speak each other's languages. So when you speak, I don't understand, but that visual art. Like this, yeah, it's just. 他现在要播放这个蒙太奇的影片。然后这个影片就是本来就是没有声音的。Yes, I was thinking that we don't speak each other's language. I mean, I think you don't speak Dutch, and I don't understand Chinese. But when you think of visual arts, it's very special that it can function everywhere. That we can understand visual art language.
他说，就是他不说中文，然后我们也听不懂他的语言。可是透过这个艺术，我们就可以，就是这个艺术是没有任何语言，然后我们大家都可以了解彼此的。And yes, these are some shots from older animations, and these had sound originally, but for this montage, I just made it silent. 就是这里面本来是有声音，可是因为就是蒙太奇的关系，所以他把那声音就是弄掉。So maybe it can just run in 15 minutes. 所以大概播放15分钟就可以了。And maybe you would like to say something now. Maybe then one more thing that's important. So when I make the 3D animations, I make everything myself in a way by hand, using a mouse, using the software. So I don't use photography or scanned images. So everything is made out of nothing in a way. 他这影片他自己做的，就是他自己用滑鼠自己做，他不是用一些绘图软体做的，所以他说就是这个东西是从零到有的。Yes, when I was on art school, we already had some computers, but it were very simple computers. What's fascinating the time we live in now is that every year they are stronger and stronger. It goes so incredibly fast. So for 3D modeling, you need a lot of power, a lot of strong computer, and so when computers became less expensive, I could use it. I could start using it. Maybe 15 years ago, started with it. 他大概在艺术学校15年前的时候，他就在做这相关的事情。可是那时候因为电脑还没有很普遍，还没有很贵，就还很贵，所以等就是电脑比较普及、比较便宜的时候，他就开始渐渐来做这些事情。And with 3D modeling, you can. It's a tool that's incredibly refined. And there are no limits in a way. It's bigger than the universe, or if you want to work smaller than the molecule, it's possible. It's really a tool created for working with the imagination. 他说3D 作品它是可以很大，超越宇宙，也可以很小，所以他说你可以发挥所有很多的创造力来做这个3D 作品。And it's pretty common. You see the Toy Story films and the Hollywood 3D animation films. You see a lot of in advertisement. But still, I'm wondering that there are still not so many artists that are working with it, which surprises me because it's the perfect tool for imagination. 他说，其实像很常见，我们也看到那个好莱坞有很多卡通的作品用3D 来创作，可是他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很多艺术家还没有用这个素材来做艺术？那对他来讲，这是就是很神奇的事情，因为这是可以很有创造力的事情。And in that way, I'm convinced that because young people now, they are completely used to work with computers, and their whole life is built around computers. So that also in visual art, it will become very big. I think very common. 他觉得，因为现在我们年轻人是年轻艺术家，我们都生活在电脑的相关生活里面，所以他觉得这样子的创作会越来越普及。Questions? 有问题吗？我是讲中文吗？How long does it normally take for you to create one piece of work? Yeah, pretty long. Also, when it's building it, could be maybe 3-4 weeks, and then it's only the construction, and then making an animation is mostly around, let's say, between 2,000 or 3,000 frames.
and they need to be rendered, and that can take up to 2 or 3 weeks. The good thing then is when the computers are rendering, when I'm not on the studio, I have the feeling that they're working very hard at the studio.